好嘞，那个我马上回去啊。周法官，感觉怎么样？我始终觉得呀，这个调解不是最好的方法，你觉得呢？富强这个交易是否有效，值得商榷。周法官还是比较明智的。你后面什么打算？当然是起诉富强他们。他们用这么烂大街的方法来对付我的当事人，你觉得我会让他们得逞吗？我下午就飞广州。你飞广州干嘛？他们购买股权的公司以及股权交易中心都在广州啊，我肯定是在广州起诉他们更好啊。这个你不会不知道吧？收集其资料，直接去本院苏福大街15号窗口跨越立案。你后面直接在网上开庭就行。啊？嗯？真的？哎呦，现在国内都这么方便了。哎呦，太感谢你了，谢谢提醒，要不然我就白跑一趟。这个案子弄成这样，也是我没有想到的。哎，不说这个，不说这个。你还需要好好修炼。跟你师傅比起来，你确实，你将来一定能超越你的师傅。加油！哼，得了吧，早知道不把跨越立案的事情告诉你。你们俩干嘛呢？发微信呢。有什么话就直接说呗。我不是看你心情不好，怕吵到你。我心情怎么了？挺好的呀。算了，这案子弄成这样，那也不能赖你啊。谁知道这福祥会这么绝吗？对对对，我要是女人，我也会跟他离婚的。他们俩关系太复杂了，跟你没关系。对对对，你们俩也别安慰我了，我知道我自己的问题在哪里。吴华说了，他以前就想过离婚，但没有离成。我就是在想，如果我不那么着急，再多一些沟通的话，是不是吴华就能冷静下来？福祥也不会做得这么绝呢。但你有没有想过，这治标不治本啊？吴华的诉求呢是重回职场做事业女性，福祥不同意啊。那就算这次他妥协了，下一次、下次呢，你管不了的。所以我觉得你这是快刀斩乱麻，没毛病。那如果吴华和艾伦的生意有起色的话，会不会和福祥的矛盾就没有了呢？不是，你干嘛总是把责任往自己身上揽呢？对于我们来说，这就是卷宗；可对当事人来说，那就是人生啊。能劝和，我真心希望每一段感情都能长长久久。哎，拜拜。周云，领导。你这是下班了？啊，到点儿了呀。到点了就走啊？现在什么时候？季末冲刺的时候。你看看别人有走的吗？那我叫他们跟我一起。中原，不是我说你啊，你平常到点下班走也就算了，大家都在忙，你还在这么特立独行，也太不像话了吧？我男朋友叫我陪他看家具。你男朋友重要还是工作重要啊？你老婆重要还是工作重要啊？想好了再说啊，方婷，我可是有嫂子微信的。你威胁我？不是中原，你觉得我管不了你了是不是？
不是领导，我年纪也不小了，我再嫁不出去，我就该孤独终老了。咱们女法官找对象多难，您不是不知道。你真想让我们法院变泥官啊？都不结婚，谁生孩子？都不生孩子，国家的未来何去何从？这可是政治问题，对吧，方田？走了，拜拜。让年轻人给怼了吧？这简直！现在的孩子个个说不得那怎么了？对我不好带了呀。你看看，你越让他低调，他越跟你对着干。现在这孩子真没法说。你这就是老年人，人车怎么了？衣服怎么了？那父母的实力自己买的，你怎么着？看不惯你给人开了，你做得了主吗？还不供起来，让他们好好干活。我告诉你啊，你成天吊着个脸，我跟你说，我们这些老年人愿意累死，这活也干不完呀。那我也不能这么惯着他们呀。哎，你现在这表情就叫 emo， 知道吗？什么意思啊？那不能告诉你啊，这种年轻人的语汇，你个老年人听不懂，得多学习啊，要不然可有代沟了啊。啊，给。回家吧，累了。才逛几家啊，你都累了。真的要回去了，回家还有工作要处理呢。哎呀，说那么点钱操不完的心，哎，辞职得了。哎，圆圆，鞋。哎，怎么了？随口就让别人辞职，你礼貌吗？你以为我那个工作是谁想干就能干的吗？我告诉你，法官我是肯定会干下去的，干到退休为止，赚的多少无所谓，是我乐意。好了，我的钟法官大人，我错了，以后我不提了。你看这人多地有凉，你先把鞋穿上吧，让他出来。走吧，回家吧。什么？走喽。妈，妈，哎，哟，哎呦，你这都吃上了，糖醋小排，今天给你打包了一份最大份。哎呦，哎，你发微信的时候，我这饺子都下锅了。哎，我跟你说，我今天去超市啊，看见这个虾黄饺，说这里头呀有一整只的虾，还有菜和肉，我就想着买回来尝尝。哎呦，一块吃，香吗？我喜欢。哎呀，其实我觉着呀，还是你们法院好。你看，有食堂，有澡堂子，还有理发的地儿。哎呀，可不像外头那些企业啊，看着洋气，没人味儿。哎，你今晚上是不是还得加班啊？嗯。那你多吃点啊。嗯。不够，妈再给你煮。好。以后你少吃点零食，多吃点正经饭。遵命，张老师。有心事啊？没有。我就怕别别扭扭的吃饭。我说别吃。其实也没有什么事儿吧。哎，你平常上楼那脚步跟飞了似的，你看你今天跺那楼板跺得跟地震似的，肯定有事儿。周老师，你真有做间谍的潜质啊！行吧，妈，我问问你啊，这不我小时候看你天和奶奶不对付，也天天骂我爸，那你有没有想过去和他离婚呢？什么意思啊？你这么说是不是怪我给你留下心理阴影了？我绝对没这个意思。哎呀，
这家庭的事儿，只要没有原则性的问题，吵了闹了散不了。那什么是原则性的问题啊？我不说，为什么呀？怕你受不了啊。哟，这周老师啊，我受不了，你也太看不起你儿子了。我这一年办多少个案子啊？好歹我也是个法官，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呀？你不能小看你儿子，说吧。我跟你说啊，这普通人都认为，离婚，那就是什么爱不爱了，外头有人什么的。我告诉你，这都是小年轻谈恋爱的思路。真结了婚，闹到离婚那一步，你甭管他面上理由是什么，那肯定是日子过不下去了。我和你爸，那我还有力气骂他。啊，那妈，这听你这么一说，这我爸还得感谢你喽。那可不。哎，我跟你说，年轻的时候，那可是有女的对你爸柔情似水的。后来你爸跟我说呀，他就喜欢我这款。哎，行，那个看来我爸也挺特别的啊。没大没小。到底什么案子？妈，其实吧，就是一个离婚案。本来还是挺有希望的，这调着调着，我就给人家给调了急了。你还挺看得起你自己哈，还调着调着调离了。你就是个法官，我跟你说啊，缘分是天注定的，不是什么事儿法官都能解决的。大妈，这听你这么话呀，你是在夸我呢，还是在贬我呢？你自己体会吧。吃。我还挺怀念小时候的，怎么觉得家里这吵吵闹闹也挺有意思的？现在吧，就剩咱们俩。知道家里人少没人气儿，你还不赶紧抓紧？哟，我不说了，周老师，你又开始催婚了。来来来，糖醋小排来一个啊哦哎，骨头啊，骨头，哎呦妈呀，慢点儿，来来来来来，把我牙给硌来了。来来来，行了行了行了。刚才广州的律师打电话来说，股权交易的案子，我们胜算可能不大了。没想到吴华这个律师还有2把刷子。他是双核的，您觉得有没有可能去矿天树那儿求求情？没必要。这个徐天律师撤了，吴华还会找其他律师来。事情闹成这样，吴华那肯定不会放过我的。副总，我有个想法。说。我觉得您现在改变态度，去求吴华还为时不晚。只要能保住公司，什么都是值得的。至于以前发生的事情，您就推到我的身上。全体起立。撤销原告武曼云与被告谭昊天的婚姻关系。本案受理费200元，因适用简易程序，减半收取100元，由被告谭昊天承担。宣判完毕，闭庭。法院歧视我们艾滋病人，我不服。被告，我跟你说啊，你现在这个情况，就是你在结婚登记前没有告诉女方你的患病事实，你这就是侵害了她的知情权。只要女方在知道你患病后的1年之内，都是可以申请撤销婚姻关系的。这民法典1053条都写了。丽丽，好的，我会转达的。哎，好的。累死我了呀！安哥，刚刚福祥的律师对我连环夺命 call 啊。又怎么嘞？又怎么了？这福祥说了，又想和好，希望你能从中斡旋，说服吴华不离婚。又改主意了，这福祥到底想干什么呀？哎，行，那我给他打个电话啊。
哎，周法官，有事儿？哎，你们诉福祥股权交易的案子怎么样了？一审我们赢了呀。哦，现在是上诉期，但是他们还没递交上诉状呢。行，那我就明白了啊，谢谢。怎么了？哎，这某人又掉头了呗？开进死胡同肯定要掉头啊。如果他真心悔过呢？绝对不可能。也别那么绝对啊。我呢，先跟他聊一聊。周法官，你是好了伤疤忘了疼吗？这不就是我们每天的工作吗？习惯了。谢谢啊。不行，我不是来会诊。都是我的错，对不住周法官。这件事情啊，是我的秘书总暗示我说我的老婆吴华跟那个艾伦有不正当关系，哎，我就信了。然后呢，我就跟他搞了一个什么虚假交易。这件事情啊，我主观臆断，也没有做调查，没有客观分析，就这么认为着。都是我的错，对不住。你也不用跟我道歉啊，我只希望这一次你能够真诚一点，毕竟那是你自己的婚姻。好。福祥，你对吴华是否还有感情？有。可是你对你太太的行为实在是太狠了。周法官，我理解的一个好丈夫就应该是努力在外面挣钱，让他的妻子在家里好好的花钱。我不明白，一个衣食无忧的女人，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非要做什么事业女性。她知不知道，她过的生活有多少人羡慕？其实我真的不太理解啊，晋人华府是你是和吴华一起打下来的，那你为什么就不能让他回来呢？我让他回来过，回来不到1周，就把我们公司库存3年的黄花梨给卖了，卖的倒挺快，他也觉得做了一笔大单，可是他不知道，这批货是我们囤着等涨价的，结果可倒好，卖了不到半年，这黄花梨市价翻了2番。还有一次，我一批上好的进口油木，她卖给她的闺蜜，卖出比市场价高出很多，她觉得立功了。可是她不知道，这批货是我们留给老客户的，是要搭售着那些滞销的木头一块儿卖的。这种事情有很多。那这个你没有跟他说吗？我委婉地提醒过他。委婉？怎么个委婉？他是一个出现问题不会发现自己有问题，只会觉得你有问题的人。这件事出来了，他只会跟我大吵大闹。我现在工作很忙，就连吵架都要计算一下成本。他有大把时间，我没有，所以我只能旁敲侧击的哄着他，悄悄的离开公司。那这个事情，为什么你一早没有告诉我？我告诉你，你转达给他，肯定会激怒他的。你错了，如果你一早告诉我这个症结在哪里，我就会对症下药。可是经过这一番折腾，吴华对这段婚姻已经彻底的死了心。周法官，上次默默告我，是你力挽狂澜。这次你也帮帮我。从一开始呢，我就和你说过，我希望你能信任我，能跟我说实话。
是你并没有。默默的案子你能赢，那是因为你真的没有做错。这个案子，我的确是爱莫能助。等等，周法官，我这个人，你也能感觉到，是一个不善于表达的人。这件事情，我输得起，可我公司输不起。我公司能有今天，你也看到了，不容易。我公司有500多号员工，他们背后是500多个家庭，他们辛辛苦苦跟着我干，就指望靠着这份工作养活他们，养活他们的家庭。如果乌华掺和进来，这公司肯定完蛋，肯定出问题。到时候我怎么跟他们交代？我也跟你透一个底吧，我觉得吴华这次接受调解的可能性不大。如果这段婚姻真的调和不了了，真的要离的话，我唯一的诉求就是吴华，他只拿钱，别拿股份。那你们双方就是都同意调解是吧？同意。好，那贝哥，辛苦你先出去等我一下啊。好。别走远了啊。你不管怎么说，把人家的狗给撞死了，你能说一点责任没有？我问过律师了，律师说他的狗没办证，那您说我有什么责任呢？狗没有证，他可以去补证，对吧？这跟你赔偿他这个事情这是两码事。反正我律师这么说。你的律师是谁啊？赵世亮。那你这样，你给他打电话，我来跟他说。喂，赵律师啊。哎，好，你稍等哈。哎，赵律师啊，哎，我方远，啊，我跟你说一下这个狗的事儿啊。这个现在呢，双方当事人啊，他们同意调解，就是在这个赔偿金额上面存在一个比较大的分歧。那我个人的意见呢，赔偿3000，这应该是最合理的一个数目，所以呢。我让他给你打个电话，你呢在电话里做你当事人的工作，好不好？从各方面来看，这应该是最合理的一个金额了，好不好？好，你等一下。哎，喂，赵律师。好，那就这样啊。那你觉得你赔偿他3000这个金额，你认可不认可？认可。好，那你等一下啊。小陈啊，这样，你这狗啊虽然是被他撞死了，但是你让他赔1万5，这也有点太多了吧？首先，我这纯种狗买来就2000，狗粮、疫苗、美容、看病我都有发票的，我不是瞎说的。其次，我养了它3年，它陪伴了我3年。这不论是对我的精神还是情感，都造成了很大的伤害。是，这件事情呢，肯定是他的责任，但是你这些你也不能都算进去啊。这样，我刚才跟他也沟通了，让他赔你3000。如果你同意，咱们就进去调解；如果你要不同意，那我也没办法了。行吧，就3000吧。这个赔偿金额的事儿呢，跟你们双方都谈好了啊，你们也都认可。那个修芳同志，给他们出这个调解书。在打的喽。啊，等等，我再打个电话。麻烦您快点，行吗？哎，斌哥啊，是我呀，还是我撞狗那事儿，现在他们让我赔3000，你说我认不认？我就给你一个人打电话啊，说句话。
好，谢谢斌哥。可以了是吧？来来来，我再打一个。喂，嫂子，是我呀，还是我撞狗的那个事儿，他们说要我赔3000，你说我认不认？我就给你一个人打电话了啊，你说句话。后面当事人都来了。有数，有数。好嘞，谢谢嫂子。行了是吧？来来来，给。不行，我想不通，我还是觉得我没责任。不，人家法官辛辛苦苦弄了一下午，你怎么答应了又反悔啊？你在浪费大家的时间。我浪费时间？你为了一条狗跑这儿来告我？我看你时间多得很嘛。你怎么说话呢？一条狗怎么了？一条狗也是生命啊！安静。你到底怎么说？我不调了，您判吧。法官，您判。方婷，这案子我们怎么判呢？最少也得3000吧。他不和原告都不可能是这个数。方法官，就是要不您还是帮我们调了吧？哎，你这个人一会儿调一会儿判，一会儿调一会儿判，你当法院是给你开的？不是，其实那个3000块钱呢，我基本是认可的。我的意思就是说，看能不能再少点儿。那你想再少多少？少500、2500。你以为你这是出来买菜啊？你在这儿跟人讨价还价？走，要不2666，好不好？讨个口彩。我跟你说啊，你也听见了，我后面当事人已经到了，你在这耐心等一下，我一会儿完了来找你。哎，我这事儿还没解决，您就要走，你这不是敷衍吗？这是。我们还敷衍你呀？谁敷衍谁呀，大哥？你这一会儿要求调，一会儿要求判，一会儿又要求调，我看你是真拿法院当菜市场了。不是，我跟你说，菜市场都没你这么讲价的啊！你就在这儿耐心等我，不是那个意思，一会儿回来找你啊。别，您耐心稍等。我还有事儿，我不能天天跑法院。你们是在法院上班的，我也有工作呀，这是。师傅，真是辛苦了。要不后边这案子让我去调试试，您先休息休息。没事，也不是所有的人都像他们这么磨叽。哎呀，就是现在一闭眼啊，全是狗。哎，要我说呀，咱们院里啊就应该设一个发泄室啊，弄几个人形沙袋在那儿，实在是憋不住的时候就哐过去给几拳，发泄一下。这是好主意，下次开会的时候我提议一下啊。嗯。方婷，当事人到调解室了。走。吴华，你已经开启了新的事业，完全可以有一个很好的开始。福家那边也已经同意，把你应得的股份折现给你。你为什么要和他搅和在一起啊？我觉得郑法官的话有些道理。吴女士，我知道你对华福有情感，如果你继续追要股权的话，我觉得福祥没那么容易能让步的。现在的结局已经是我们能做到最好的结果了。当然了，我们法院也会尊重你的意见。男方一人持有原夫妻所有的公司股份，女方获得除公司股权以外的房产、存款、基金等等原夫妻共有财产，其余差额5年时间男方分期支付。这个方案，福祥、吴华，你们双方是否认可？认可。这是我们整理出一份吴先生跟吴女士共同拥有的一些资产，之前我也发给过徐律师。不对，好像还少了一笔。徐律师，我记得你跟我说过，像我这种全职太太离婚，民法典规定，
男方应该支付一笔家务补偿金，对吧？是。当然，如果你们不想支付的话，那就得重新来谈财产的分割问题了。有意思吗？有意思啊，富祥，是你给我上了一课，对自己的利益一定要寸步不让。你想要多少钱？法律规定多少我就要多少，多1分我不要，少1分也不行。我认为5万是一个很合理的数字。20年呀，5万块。行，我没意见。不过，我还有一个要求。什么要求？起来了。这是5万块钱家务补偿费，按照你的要求提的现金。我可以走了吗？副总，你就这么着急啊？就不能多等5分钟吗？请坐。福祥，你记得吗？当年你做生意赚的第一笔钱，就是2万块。你就这样摊在我面前，你跟我说：“老婆，我就喜欢看你数钱的样子，你就一张张数给我看，好吧？”那天晚上，我记得我那天晚上一遍一遍数了都不知道多少遍，数了1个晚上。你当时还跟我说：“老婆，我以后要赚很多很多的钱，我就要你这样一张一张的数给我看，我就喜欢看你高兴的样子。”咱俩谁也没想到会有这么一天吧？钱已经有了，可是我高不高兴，你一点都不在意了。既然我们今天就要分道扬镳了，我就再数一遍给你看，就当你兑现了当年那个承诺。这样，咱俩的婚姻也算是有头有尾了。5万，正正好，清清楚楚。福祥，从今往后，咱俩就像两亲了。
哎，干一杯。怎么样？你这儿来了这么久，都没来我们这个荣州的夜生活好好体验一下，感觉怎么样？哎，什么情况？你约我出来的，你怎么不说话呀？哎，你是不是因为唐薇的那个离婚的案子啊？啊，那方便和我说说吗？我11岁那一年，我爸妈离婚了。为什么呀？因为我妈妈在国外得到了一份更好的工作，我爸不同意。那所以你爸爸提出了离婚？我妈提的。从我有记忆以来呢，我妈就是一个特别果断、特别决绝的女人，所以他们很快就达成了共识。唯独有一个事情发生了矛盾，就是我到底该跟谁过。你知道她最后怎么选的吗？怎么选的？爸爸妈妈的事情，你都知道了吧？你们一定要离婚吗？现在妈妈问你，你要跟谁？我给你3天时间考虑。如果你愿意跟妈妈，我会带你走，带你出国，但你必须做好吃苦的准备。妈妈，你能不能不走啊？我必须走。从那次以后呢，我就彻底明白了，对于我妈来说，我可能根本都没有那么重要。你明白吗？一个11岁的小孩，简家女士就决定让我去决定自己的人生了。我就过了那一夜，我好像突然就长大了，我就要开始面对成人世界的残酷了。所以你恨他？恨吧。最后我选择跟了我爸，但其实，在离婚之前，我一直都觉得我妈妈是我的骄傲，跟其他妈妈完全不一样的人，从来都不会去跟你唠叨那些生活中琐碎的事儿。她总是一个风风光光的女人，把自己打扮得特别漂亮，永远追逐自己的梦想，追求自己的事业。小时候开家长会的时候，我都特别高兴，每一次我都把头昂得可高了，因为我知道在人群里面最闪耀的那一个，一定是我妈。所以，我这么爱的一个妈妈，当有一天，她的果决落在我自己身上的时候，真的挺不好受的，我很难过。燕青，你也别恨他。或许呢，他也有自己的不得已。哎呀，你刚刚说的那段话，我不知道跟自己说过多少遍了，上万次了。但是我真的找不到任何一个理由，去说服自己原谅他。是，你说的也没有错。我跟你说啊，我刚刚呢，结束了一个离婚案，男方呢是一家公司的老板，他呢，怎么也不同意让他老婆和他一起管理这个公司，你知道为什么吗？公司有那么重要吗？企业有那么重要吗？难道比自己的人生伴侣、比自己的家庭还要重要？这家公司有500个员工，那么就有500个家庭。他不愿意去讨好自己的太太，因为
他不想给伍佰的家庭没有更多的未来。我们永远无法去理解别人，所以，我们不要轻易去定义每一个人，因为每一个人都是不一样的。唐薇，你的妈妈，包括我们也都是一样的。宽容一些嘛，这样，也许你会快乐的。这么晚了给我来电话呀？啊，有什么指示啊？没事儿，就是想跟您聊聊天儿。说吧。当年妈走的时候，你恨她吗？怎么问这个呀？哎呀，那有什么恨的呀？相濡以沫，不如相忘于江湖。你想通了这一点，便得逍遥。可是，她还是您的妻子，我的妈妈呀。不要用这些身份来要求他、束缚他，这样啊，他会很痛苦的。我也痛苦，你不更痛苦吗？这个爱呢，是一种责任，但更需要互相理解。爸，你说的没错。你看，你妈妈当年若是放弃了追求自己的梦想，在家里相夫教子的话，那你觉得咱们这个家会是什么样啊？那肯定是遍体鳞伤了，对不对？现在多好啊！咱们3个人虽然天各一方，彼此都见不着，可是逍遥自在，各得其所，多好呀！你说的没错。也许她确实不是一个好妻子，一个好妈妈，但她的确是一个勇敢追求梦想、值得尊敬的人。别多想这些了，你的人生没有他，照样精彩，对吧？叶欣，我得谢谢你。我知道，如果不是你，我的事情不会这么快了结。薇姐，应该是我谢你才对，你让我想明白了很多事情。真想谢我？嗯。来，我们制产庭吧，跟我一起办。啊？我一直觉得你在这方面有天赋，我们制产庭需要你这样的人才。嗯，薇姐，我别急着拒绝我。好好想想。哎，正好，帮忙倒杯水。屋里有饮水机。喝完了。茶水间在那边，您可以自己去。腿脚不方便。不是你什么意思呀？中央精神提倡是司法为民，你这是跟中央精神对着干是吗？赶紧的，倒水去。我这还忙着，倒水给我送点茶。哎呀，新来了吧？嗯。别紧张啊。你们方厅长刚到法院的时候，跟你一样做书记员，那会儿也没经验。我私底下对他指点了不少。还有你们王姐，从保险行业刚到法院的时候，我是他第一个遇到的律师啊。那会儿天天冲我哭鼻子，让我帮他。这一晃，这都快退休了。你说过得快不快？哎，他们人呢？王姐有事儿，今天是另一个法助叶欣来给您调解。哎，来了，放这儿就可以啊。我是方庭长的法助叶欣，他现在有事情要忙，先让我过来跟你们聊一聊。哦，你就是叶欣啊，太好了，就喜欢跟美女打交道。
你们先聊一下基本的情况吧。我们公司也不是故意拖延交房时间。今年遇到极端天气，从施工到各方验收以及交付手续全都受到了影响，这完全是属于不可抗力呀。没说拖延交房的事儿，我们诉的是交房的时候五方验收不合格。五方验收不是不合格，我们按照合同交了房，可相关职能部门的验收流程全都做出了调整，所以推迟了2个月才出结果的。承认了。交房的时候五方验收成果是不是没有告知？那不就是违约喽？可最后验收成果是合格的，业主没有损失啊。实际上，大部分业主都已经入住了，这说明房屋质量是没有问题的。大部分业主入住了，验收结果就可以不告知了，是吗？那小部分业主的利益就可以无视了。由于你们五方验收成果迟迟不能告知，导致我3名委托人收房之后一直不敢装修，只能在外头租房住，跟流浪似的。所以说，我们不仅要求对方赔偿违约金，还要承担我3名委托人1整年的房租。就算是要赔房租，可你们的房租也太厉害了，哦，每个原告12万，租的别墅啊，这不是讹人吗？高端人群租的就是别墅啊，怎么了？我们有证据啊，您看，合同、收据都在这儿。谁知道这证据是真是假？不相信的话，您可以调查去。这件事儿吧，虽然有客观因素，但你们的确也有责任的。我承认，我们的工作流程确实是有瑕疵，可他们要那么多房租，那肯定是在讹我们。那些资料，我也不相信全都是真的。每人每年12万，这个我们肯定不答应。那房租另说，违约金你认不认？你认的话，我就去给他们做工作，咱们把这案子调了。要是开庭、公开审理，对你们公司影响也不好。我知道，只要他们不太过分，这个责任我愿意承担。行。那张江，你干嘛去啊？屋子里桶装水都被他喝空了。他还要喝啊？嗯。你先给我，我进去跟他聊一下。您稍等一会儿，好吧？哟，让美女亲自服务，这哪好意思啊？谈谈您的诉求吧。那不都写着呢吗？赔偿违约金，还有1整年的房租，其他也没什么好谈的。违约金我可以帮你谈，房租要不算了吧？凭什么呀？对方怀疑您这份证据的真实性。他要不相信，让他调查去呗。我提醒您一下，如果委托人给您的这份证据是假的，您也是要承担责任的。您不是真的渴吧？一直让我们法院的工作人员帮您倒水，给对方一个下马威，背后是有原因的。有什么原因？你说什么我都没明白。如果这一份证据确实是真的，你又何必花这么多心思呢？你说你小姑娘年纪轻轻的，怎么心眼这么多呀？想多了。李律师，您看我们这个案子是调解解决呢，还是让对方去核实证据？算了，我也知道咱们法院忙，我们呢也有责任减轻工作量。你这面子我给了，咱们调。来，咱们加一微信，这往后也算是朋友了，是吧？啊，我去跟对方谈谈，如果他同意的话，我就去拟调解协议，好吧？您稍等一会儿啊。
啥？房子都住上了，还能让他们赔钱？那当然，这开发商没有拿到这个竣工验收备案就交房，他们这就是违约了，咱就可以告他们。可房子是好的呀。我就是律师，我已经办了你们小区好几个案子了，你们都不知道。不知道。啊，我给你一下我的名片啊。迪伦律师，真的？啊，告了就能赢？那当然了，一告一个准，能拿不少钱呢。你们呀，回去跟你们的孩子们说一下，拿出当时的这个购房合同来看看，一看就知道。咱就告，有钱为什么不拿呀？啊，有事就找我，我来帮你们办。办不好的话，1分钱我也不收你们的。开慢点儿。搬个东西都加钱，是公司规定的还是你们自己规定的？我再看我投诉你！你怎么不按导航走啊？这路径。不行，你按导航走。我让你按导航走，你听不见啊！你聋子！你按导航走啊，不然我不拉了，开回去。啥？我不拉了，开回去。他妈有病啊！你干嘛呀？开这么快！你停车，再不停我跳车了。有病！我让你停车，我跳车了，我真跳了！停车！我真的跳了！停！停着！停着！你别闹！我赌。来人呐！来人呐！来人呐！当天下午，谢林通过手机帮你拉 APP 平台网约货车司机付大龙帮他搬家。晚上8点50分左右，付大龙准时来到了和谢林约定的地点。9点29分，这个谢林上车。9点35分，司机付大龙偏航。8点50，司机到。9点29，谢林上车。9点35，司机偏航。偏航，往下。9点45分，谢林从高速行驶的货车副驾驶座上跳车。经过医院4个小时的抢救，当天晚上谢林是暂时脱离生命危险。谢林怎么被发现的？司机报的警，但是后来谢林病情又恶化了，经抢救无效，于10月19日死亡。检方什么意见？检方以故意伤害罪起诉了付大龙。进。宋法官，又见面了。安律师，你什么事儿啊？我是付大龙的辩护人。您就在这儿阅卷吧。谢谢。我们对检方提出罪名是有异议，我当事人是无辜的，死者跳车跟他没有关系。我想做无罪辩护。
姐，你知道对方律师谁吗？谁啊？荣州市首屈一指的刑辩律师，双河律所的邝天树。你先喝点水。邝律师，这个司机劫财又劫色，罪大恶极，你一定要为我讨个公道。您的心情我能理解，但是您的诉求，说真的，不太好实现。不难的官司，我何必要请您出山呢？这样，我会尽全力做这件事情。明天回去好好休息，相信我。邝律，既然委托人的要求不合理，您为什么还要接这个案子？人情债难还呐。看他母亲的样子，他们家家境应该很好，为什么会三更半夜的自己搬家呢？谢玲3岁，父亲车祸去世，妈妈在她小学的时候又再婚，她一直是住在寄宿学校，大学毕业一直独居。我猜啊，她跟妈妈很少来往。所以谢女士现在想帮女儿严惩凶手，算不算是一种心理补偿啊？当然算。这样，你去找法官，我们尽快到法院去阅卷。好。啊，对了，邝律，这次被告也找了辩护律师，而且做的是无罪辩护。无罪辩护？找的谁？好像是一个叫安什么的律师，您有听说过吗？荣州的刑辩律师我都认识啊，没有姓安的。哼，那应该就是无名小卒吧。哎，等一下，还是去做个调查，有备无患。好。方警长，盛年那个案子你调的呀？对啊，我调的。怎么了？你把具体情况再跟我说一下。当时因为一些特殊原因，开发商五方验收迟了6个月，就有3个业主委托了一名律师把他们告了，我就对他们双方都进行了调解，最后呢签了调解协议，每一个业主呢拿了1万5的赔偿金，双方都挺满意的。签了调解协议，每户拿了1万5。对。你看看这个，这是什么呀？开发商找到了高院。这么小的案子，怎么会找到高院啊？我跟你说，现在的情况是，盛年的业主几乎都知道这个事情了，他们现在就打算有样学样，全部合在一起起诉公司拿赔偿金。盛年那边怎么说呢？如果所有的业主按照这个协议加一起，起码赔偿2000万以上，公司资金链不仅要断，甚至要倒闭，所以他们才找到了高院说明情况。所以我就想问问你，你这个问题遇到麻烦的时候，你为什么不跟我沟通沟通呢？难道你没想过，原告有律师，他们为什么还要接受庭前调解呢？您的意思是，那个律师的目的是拿到调解协议后，发起集体性诉讼，逼迫法院按照之前的协议标准进行判决。方警长，我真的没这方面的经验，我也没想到就会变成这样。那现在怎么办呀？高院的意见，业主的合法权益要维护，企业的正常经营也要保护，咱们必须找到一个有利于双方的解决方案，不能引起群体性事件。
不会吧？哎，今天王姐那儿突然涌进了1000多个案子，是不是和集体性诉讼有关？1000多个案子，集体性诉讼。看来接下来的1个月，我们周末都不能休息了啊。在忙吗？有空的时候到我办公室来坐坐。唐法官，哎，叶欣，进来。你找我？你坐，坐吧。谢谢。你的事情我听说了。您不用劝我，是我做的不够好，我没有经验。我是想趁火打劫。来这产庭的事情考虑的怎么样了？魏姐，我不能在这个时候丢盔弃甲。毕竟这个事情是我捅的娄子，我必须负责到底啊。一个出色的运动员，他最终没有拿到冠军，你让他此生不再上赛场，而让他去搞科研，他会更痛苦。虽然这2种选择都很痛苦，但是前一种痛苦是有价值的，后一种痛苦是没有价值的，因为运动才是他血液里与生俱来的东西，才是他的激情所在。我这样说，你明白吗？看这个。国内数1数2的2家科技公司。对，这个热门网络游戏在国内影响很大，但是涉及到了著作权法的前沿问题，未来很有可能会成为一个经典的案例。我原本打算呢，你那边事情解决完了再找你谈，但是机会稍纵即逝。叶欣，好好想一想，这才是你的赛道。行了，别打了，喝口水。好，好。妈妈，最近怎么样？颈椎谢谢飞姐。还疼吗？哟，你很关注我颈椎啊？那当然了，我是你徒弟嘛。哎，谢谢飞姐啊。小叶啊，怎么了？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儿？确实是有一件事儿，想跟你们分享分享，尤其是师傅，我想听听您的想法。什么事儿？你说。我们院的唐薇唐法官想邀请我去知产庭。啊？这薇姐她怎么能这样呢？挖墙脚也太不讲武德了。这立案庭本来就缺人，不是我说你小叶同学，你这么一走不是雪上加霜吗？再说了，这师傅临时能调得到人吗？太不懂事儿。你现在这样说，当初陈庭长挖你去民庭的时候，你答应可是挺痛快啊，也没见你为你师傅考虑啊。飞姐，我那情况能一样吗？我知道这个唐法官，整个西南省他在资产审判领域数1数2。我觉得你挺资产发展的，确实你在立案庭合适。薇姐，那你是支持我去了？你是最高法来的嘛，立案庭发挥不出你的优势。怎么说话呢？立案庭怎么了？立案庭不光是法庭的前沿，而且是中轴。你只有在这儿才能锻炼，才能显示你的能力嘛。是，方大姐说什么都对。知道我为什么叫她方大姐吗？你在立案庭不就是当个知心大姐的角色吗？是吧？师傅，那您什么想法吗？我觉得这个事儿也挺好。你要是不乐意，我就去把唐法官回了。我没不乐意啊，我的意思是说呀，这个事儿呢，对你来说也可能真是个好事儿，但前提是，第一，
你得先问清楚唐法官是不是真的邀请你。再一个关键，你自己得把这事儿想清楚了，是吧？这样的话，我们立案庭也不是不能放人，是吧？嗯，是的呀。其实我也没想清楚。哎呀，没想清楚，那就再想想啊！来教你一招，很多事儿做不了决定，就往后再放2天。嗯，总之我表个态，你的决定我们都支持。啊，来，打球，走。好，师傅。师傅说的没错，好好想想，静一下，做事别冲动。来，师傅，再来几局啊！3下啊！我支持。来，小叶，来，飞姐，给个球啊！来，先打球。来，小叶，过来，人生没有过不去的坎儿。来了啊！喂。师傅，那个，你真的同意让叶欣走了？哎呀，他最近呢不太顺，本来一个很小的案子处理不当，结果导致了1000多户的居民集体性诉讼。哎呀，这个档口啊，不能再给他压力了。这不顺啊，就更不应该让他走呀。这逃避是解决不了问题，这不也是你说的吗？年轻人遇到坎儿想躲可以理解。你以前我不是也经常帮你收拾那些烂摊子吗？师傅，您现在倒是挺护着他的，那他有没有意识到自己错在哪里呢？人家跟你能一样吗？啊，你小子就是小聪明太多。我要不对你严加管教、严加要求，你能这么快就入额不？人小叶是个女孩子，又一个人在外地，在我们这个地方，我怎么忍心跟人说重话嘛？哼，我反正吃醋。吃醋？你觉得我应该把他留下来？哎，师傅，我是这么觉得啊。这遇到困难呢，是肯定是要解决的。这叶星呢，就这么跑了，对他未来发展很不利的。再说了，他去了资产庭，你也知道，以他的性格，这万一他觉得又不舒服了，难道又走啊？继续换啊？你这不是害了他吗？哎，你怎么这么关心他呢？没有，我们这都是在聊工作呀。不会是天天这么一起上下班，门对门，对出感情来了吧？师傅，你太逗了！你说什么？这没有的事儿啊！真是没有的事儿吗？没有的事，你怎么跟我妈一样瞎起哄？你看，你妈都看出来了不？哎呦，师傅，这没有的事，你别胡说八道了啊！哎，真有这想法，师傅给你做了没？师傅，你再说我就给你搁路边了啊！你敢啊你？敢搁路边上？我上次来你说我不合规，这次我带着我的委托代理人一起来了，你还不给我立案，你什么意思呢？这些案子我们得核实，核实之后才能立案。你想怎么核实啊？小姑娘，你有什么要求？能不能一次性说清楚啊？我本身腿脚就不利索，你让我一遍一遍的往这儿跑，你这不成故意刁难人了吗？我跟你说，你要是不给我立案，今天我还真就不走了。对，我今儿就是不走。我们人都来了，你还要核实什么呀？你这是？对呀，核实之后才知道真假呀。你怎么核实啊？这个签名上都按了手印了，你还想怎么个核实法？你去验指纹吗？对呀，人都在这里，还什么真假不真假的？你核实多长时间呀？1000多份，你挨个核实，那今天一天就报销了呀。你想等到什么时候？办了吧，我们还这么多人在等着呢。是啊，你就给他立了不就完了吗？他缺什么资料，一会儿他补上不就行了吗？就是这里几十号人在等着，大家都很忙的。你要是实在解决不了，你就叫你领导出来嘛，大家说对不对？这是早晚履历的事儿，你为什么这么拖着呢？不要吵了，安静一下。这位先生，请你先在旁边等一下。你看后面这么多人排队，你有什么问题，我们的工作人员会给你处理好的。不是为什么呢？我这事儿还没办完呢，我为什么要到边上去让一下啊？啊？就是呀，为什么我不让啊？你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呀？方店长，一大早就去市民可能检方，我给他打个电话。我们不文明了吗？对啊，我们也是正常立案，你凭什么让我让？我们正常不能这么做人排队，你等我们排完了。
别莫名其妙。小姑娘，既然怀疑这些签名都是虚假的，那我就把所有的业主都叫来，好吧？啊，喂，老李啊，你还在小区呢吗？你现在马上把所有还在家的业主都叫到法院来，咱们过来跟他们讲理啊！好了，这样满意了吧？李律师，您这样真的很过分。我怎么过分了？我于情为广大业主谋福利，于理他们违规在先，我哪点过分了？本来我们都是可以心平气和地解决问题的，您这样只是在激化矛盾。谁也不想激化矛盾，谁都想心平气和地坐下来谈。但是我们心平气和了，他们能给我们赔偿吗？您这样到底对你……哎，不要围在这儿，不要围在这儿。哟，大家不要管事儿的来了，找地方坐下。方厅长你好，是这么回事，我是来立案的。最高法都让你们有案必立，有诉必理，可我人都来了，这小姑娘还是不给我立案，这不是跟中央精神对着干的吗？你这帽子扣得太大了吧？我们什么时候说不给你们立案了？我们是有案必立，但是你们弄这么多人围在我们这个工作大厅，这会影响我们办公的。上次这个小姑娘说我不合规，所以说这次我带着人过来的。你们这个诉讼代表人都到了啊？我们就是。那接受并案吗？并案？并案什么意思啊？是这样，李律师，这次呢，我们都听您的。哎，接受。好，那就给他们并案处理。我看我要再晚来一步啊，你非得跟那个律师打起来不可。那我就是没有办法看着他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诋毁法院。你越跟他吵，才越中了他的圈套呢。行了，反正你也要走了，以后这事儿就不要管了。师傅，我想明白了，我不走了。不走了？嗯。唐薇不要你吧？当然不是了。是吗？真的不是，我是想清楚了，这个事情是我弄出来的，我必须留在这里承担责任。行吧，想留下我也勉强能同意。但我认真跟你说，小叶，很多事情不能想一出是一出，也不是说打打鸡血就能解决问题的。啊，你既然留下来，就要想好，这件事情后面可能还会有很多麻烦，你要做好这个打硬仗的准备啊。我准备好了。这可是你说的。走。晴晴，哎，司机车照片有吗？有。这儿呢。后座都被拆了，可能是用来装货。菲姐，我要是谢林的话，这么深更半夜的上这么一辆封闭的车，司机又偏航，我肯定害怕。但是司机现在口供就是不认罪啊。偏航那段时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公安那边什么都没查出来。没有，公安说这条路上压根儿就没有监控，而且货运公司又没有给傅大龙的车内装监控设备，当晚还没有目击证人，所以他们是根据车辆偏航、车内结构，还有傅大龙的手机搜索记录来判断这个傅大龙在主观上有实施犯罪的企图。我现在也很好奇，辩护律师为什么替司机做无罪辩护？这看起来胜算很小。是呗，我也想不通。喂，为什么？好吧，我跟菲姐说。菲姐，陆婷让我跟你说一声，傅大龙的律师申请让你回避这个案子。回避？为什么？律师说网上舆论特别大，都偏向女性受害者，说你有是女法官，担心你无法公平公正。宋法官，你是请我回避？这是当事人要求的，也符合法律程序。喂，你们俩什么情况了？一个猛吃，一个不吃，
哎呀，这一天到晚这么多工作，哪儿完得成啊？啊，你们还非约着出来吃饭？不是宇飞，你什么情况？跟小龙虾有仇啊？帮你拉的案子，被告人律师申请我回避，理由是，因为我是女法官，所以领导的意思让我别管这案子了。就因为你是女法官，就让你回避？那按照这个思路，如果换一个男法官，那男法官不是也会偏向男性被害人吗？这个理由根本站不住脚啊！刑事诉讼法对于法官的性别没有要求，菲姐，没有理由回避。规定是死的，人是活的嘛。刑事诉讼法里面有一条，与本案当事人有其他关系的，可能影响公正处理案件的其他关系这4个字，解读的可能性就多了。律师的目的是什么？刚才菲姐不是说了吗？律师的目的是，因为菲姐是女性，在审判过程中会偏袒女性。那就是一个幌子。那个律师啊，应该是想给接替宇飞的法官一个下马威，向法官喊话：我是一个会利用程序打击法官的资深律师。当然，也可能就是想向当事人证明自己存在的价值。其实我也能够理解，被告人律师压力大，检方提出来的罪名是故意伤害罪，他要为被告人做无罪辩护。口气这么大，这律师是谁啊？看着像新人，挺年轻的。如果这个律师申请回避只是为了震慑法官，你应该向院长提出申请，说明情况。菲姐啊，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很多事情你也别往心里去。这个律师现在已经是这样的情况了，我怕后面会找你麻烦。我个人觉得你也别浪费时间了，赶紧进下一个案子。我不同意，那这不是正中人家下怀了？这会给别人增加麻烦呀。远哥，你怎么认为呢？这最终还是要看你自己啊。如果你觉得这个案子跟了好长时间，自己内心又想审理这个案子，而且一切都符合规定，你可以申请后。来，吃饭，吃饭，吃饭。是的，师傅，你再不吃我就把你手机没收了。这5花肉可好吃了，来，师傅来一个。菲姐，一只小龙虾都不给我们留啊！好啦，那 ，no， 吃饱了啊，不吃了，不吃了。喂，陆婷，是我，不好意思啊，这么晚打扰您。宇飞啊，什么事？刚才我的朋友问我为什么非要审这个案子，我想通了。正义要实现，更要以看得见的方式被实现。庭里呈报院长决定，也是为了保护你啊。这件事我会跟院长专题汇报的，你就早点休息吧。谢谢。先给大家通报一个好消息，他们法院立案庭的庭长今天也来。狄律师，这算什么好消息啊？领导坐镇，咱们斗得过他们吗？这个领导出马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们已经黔驴技穷，已经没招了。狄律师，这怎么讲？这个法院之前呢，已经出过这个调解协议了，就等于是已经有了赔偿的标准。如果按照这个标准来赔偿，那么企业就得赔一大笔钱。如果不按照这个标准来赔，那么法院没法向老百姓交代，对吧？这就等于区别对待了吗？所以说他们急了，让领导出来喊话。喊什么话？让我们都撤诉啊！肯定是让你们调解解决啊。但是我告诉你们，这企业背地里肯定是给法院好处了。所以说这个让领导出来维稳，坚决不调解。咱们不能让他们得逞，对不对？对，太黑了。
坐坐坐。来，大家先安静一下啊，我们准备开始了。安静。咱们所有业主都到齐了，我们也在这儿说一下，今天把咱们大家所有人都召集在一起啊，就是为了想解决咱们业主和开发商之间的这个纠纷。今天我先定个调啊，不管他们这个盛年公司到底存在什么样客观的因素和原因，按照合同规定，他们没能如期交房，这都绝对是存在瑕疵的。怎么没有瑕疵呀？瑕疵多了。但同时呢，因为咱们这个社区啊，1000多户业主啊，这全都要起诉开发商，赔偿金额加在一起要2000多万，这个数字啊，对于任何一家企业来讲，都是一笔非常大的数目。如果他们这个企业垮了呢，往小里说，这也影响我们业主和居民的这个权益；往大里说呢，这对咱们整个荣州市的营商环境，也是一个很大的负面影响，是不是？所以今天我们来啊，组织大家搞这一次调解活动，就是希望咱们业主每一位都能拿到这个赔偿，同时呢，也给他们开发商盛年有一个改正错误的机会。总之呢，咱们一起看看能不能达到一个双赢的局面，好不好？